你好，欢迎收看《新闻面对面》，我是谢仲。来，一开始我给你介绍今天要请到的特别来宾，左边第一位台北市议员林亮君，五哥好，大家晚安。台北市议员苗博雅，大家好。前民众党中央委员张义善，五哥好，大家好。右边为你邀请到的台北市议员秦惠珠，大家好。资深媒体人邵逸夫，大家好。立法院荣誉顾问3Q 哥陈柏惟，大家好，Thank you。好，那当然选战已经打完了，那罢免的结果大家都知道了。但是呢，接下来当然第一个有人在讨论说，哦，那这次整个大罢免过程，蓝营能够全封的一个结果，普发1万这件事情，是不是在过程当中确实发酵的非常的厉害？然后在过程当中，包括绿营的防守，包括蓝营的进攻之间，到底中间曲折在哪里？然后这2天你在网络上面又看到了，因为所谓的以子之矛攻子之盾，然后有一些罢团或有一些的朋友就直接讲说，没关系，你们中央这样搞，地方我们是不是也能这样搞？所以就出现了说，台中有人讲说会不会要发个4万，花莲有没有要发个5万，台北要发多少？先告诉各位。每一个地方县市首长都出来跟你说没有这回事，但是问题是网络上就有人讲说，那如果比照办理，就会用你的魔法打败你吧？是不是可以用这样一些的方式？好，这整件事情整个宣扬下去，未来会是怎么样？好，那对绿营来讲的话，常讲那能溃能败不能溃。那如果要是不溃的状况之下，823这一仗怎么打？823当罢团包括曹英正跟你讲说，那要不要你们自己玩的时候，那绿营要怎么样看待823？而且不要忘了，823还有一个公投，每个阵营大概都很头大吧？一边要叫同意，一边叫不同意，换到另外一边也是一个同意一个不同意。不是，你叫，尤其有一些如果是老人家要投票，你叫他怎么投呢？但这又牵扯到接下来的胜负，立法院未来会是怎么样？中央朝野之间又会是怎么样？那蓝白之间这一仗打得这么漂亮，未来每一仗都是蓝白合吗？在今天，你如果是在北部的朋友，你大概感受不出来，因为今天在中南部呢。有4个县市今天是停班课，为什么？因为那个暴雨一下来，你真的没有办法。这是极端气候整个大自然的一个反扑吗？最近出现了一连串的极端气候，澎湖那个雷神之锤，我不知道你有没有看过。那未来到底会怎么样？好，不过一开始要让大家知道这次整个大罢免的结果。来，一善是有人说普发1万这件事情确实是让这一次不管罢团的主张或者民进党回防不及，而且确实重伤，是吗？没错而且不是要不要发的问题，而是不做决策的问题。任何的决策都有代价，但是你做完决策，你才能因应这个代价，把这个代价降到最低嘛。但是这一题是必考题耶。是啊。是今天才发生的吗？不是，啊1个月前发生的，不是。2月的时候，我还记得国民党还钱于民，那台上杨志宇还喊错还命来，对不对？大家还在那边嘲笑说国民党在还钱于民的时候，那时候几月？3月。我们花莲到处插满了傅崐萁的扇子，扇子上面写全民普发1万元，看板上面写着全民普发1万元，是不是问题？是问题。有没有解决？有没有决策？没有决策。到了国民党在立法院因为4100亿的特别预算的时候，他们提出说要普发1万元的时候，我们的行政院长卓荣泰竟然还在天人交战。你天人交战下面要怎么打这一题？不知道嘛？到底你要发不发？要复议不复议？当所有人不知道的时候，这一题就任由国民党直捣黄龙嘛。结果就是国民党怎么说？看到你行政院态度不敢决定，怎么讲？我们要投不同意罢免票如果我们被罢掉了，我们就没有1万块可以了。是合理因为看到你行政院不决定的情况下，大家都觉得说，对那我要支持国民党的立委，不要让他们被罢免掉，我就可以拿到1万块，因为你行政院还没有决定那行政院可不可以在那时候决定？即使没有办法提复议，立法院的案子还没有送到行政院，你可不可以在政策上做一定程度的表态，说我要提复议，我要提释宪，我绝对不会发1万元。如果你不发的话，如果你要发的话，那你就应该说，那我们坐下来朝野协商，我们可以用6000元的版本，我们可以用15000排付的版本。现在传出有2个执政团队曾经提出的版本嘛，你也应该说，我们会跟国民党团这个民众党团坐下来协商，我们决定用6000块的版本或15000排付的版本嘛。你要做一个政策表态嘛。到今天为止，连要复议都不复议我就不说要发不发，都不做表态。一善，你讲的这件事，我想确认一下现场的来宾到底有没有确定的讯息。
到底要不要复议啊？因为我今天在媒体上面看到，中间你知道我们都要从一大早开始看所有的新闻嘛，有说不复议了，然后接下来又说还在研议中，到底确定了没有？要不要复议？有没有人可以给我一个答案？上公有没有？要不要复议？没有，没有是还没决定，还是不复议？没有听到明确的答案。没有哦 ，OK， 但这个对这个就是因为今天有好几则讯息，所以这就一山刚才开讲，打仗就已经这样，到了今天还没有决定，6个月，好，从2月，我为什么说2月？是刚才讲到国民党是3月还钱于民的活动，我们地方啊，比你行政院，我们的议员啊，比你行政院更知道这个是问题，这个是花莲县。胡仁顺，民进党的议员知道要罢免傅崐萁1万块绝对是大问题，因为傅崐萁率先提出要补发1万块，他直接在议会里面说你要发1万，我们啊，你争取到的地方补助款，因为明年财划法花莲会增加161亿，再加上花莲县的结余款162亿，每个人花莲县民可以普发5万块。你觉得他是在今天才提案吗？请看一下日期，照案通过。114年2月27号，哦，6个月前，人家就知道这是问题。议员已经在地方议会准备要打仗。不管你中央发不发，我这个都是武器。结果地方准备好了，我们的中央政府，我们的行政院到今天为止还没有一个态度。这个是地方啊，那地方知道是问题，现在知不知道说823是不是问题？是啊，所以所有人都说了。好，你中央不决定，我们所有的民团也好，公民团体也好，或者是青鸟也好，或者是网络上支持民进党或者支持大罢免的活动的也好，都说，那你叫中央发，那你地方也要发。你们敢叫中央发，你地方也要发嘛。所以卢秀燕昨天有出做梗图说嘛，啊，台中要发4万块啊，台中等一下就叫我们那个Thank you讲一下，要发4万块啊。哎，卢秀燕马上说没有，我们财政困难，我们要还钱啊，我们要还债。哎，说法怎么跟中央政府跟立法院的党团一模一样？重点是为什么人家讲得通，你讲不通？因为你没有决策，你没有决心，你不发就不发，要发就发，要发。今天到现在为止没有给我答案的时候，所有人都会受不了。你中央政府在干什么？这个不只是国民党的人受不了，现在已经连公民罢团、连青鸟、连所有支持民进党，如果行政院再没有一个态度，我直接讲了，这一场大罢免的活动。最重要就是这1万块，这1万块，说真的输了，如果你对这题有一个重要决策，人家不会叫你扛责任。但是你到今天为止还没有要做决策，而且理由是我们还有核三公投，我们还有823的所谓的罢免案，你把责任又推给外面的形势，那别人怎么看你这个行政院？我们到底要针对所谓的1万块的议题，要如何去攻防，要如何去作战？上面的没有一个态度的话，你要叫下面的这些支持者、这些地方议员要如何打仗？依然刚其实有讲得很清楚，包括几个蓝营的执政县市，包括台中当然是这2天大家吵得最凶的，包括台中啦、台北这些地方。但县市首长从如县市长这些都出来跟你讲，没有这样，所以盛会又已经报警了，类似像这些，所以这个你可以希望或你可以要求，但你不可以自己去就做了一个梗图跟他说他要发这些，这是2个不同的一个概念 ，OK？ 但是刚讲那个就是子之矛跟子之盾的问题。如果照刚刚医生这样讲，我请问一下，在现场包括好亮君阿苗，然后包括 Thank you， 在这一仗打的过程当中，亮君我简单问一下，你打的过程当中有没有问到人家问你说普发1万这些问题，你们怎么回应？或是以前我常讲。绿营通常都有一个照战守则，那个照战守则是上节目的来宾呢，如果什么样议题是大家常打的，那一定会有一个告诉你，统一口径，大家应该只这样，免得上来 A 跟明天来个 B， 2个讲的不一样，大家也不知道怎么办。亮君，你们在地方有碰到这个普发1万的问题吗？会不会很困扰？我自己，因为我觉得在这次感受，是因为我们的支持者其实都非常的清楚知道立法院所发生的状况，所以。我们的支持者的感受是，过去这1年来，蓝白在立法院删了这么多的预算，但是现在要讲说要普发1万块这件事情，大家会觉得说，那过去删的这些贵啊钱蛮，然后你现在又要再找2300亿再发1万块，支持者他们
就是我觉得他们逻辑上面是很清楚的，但是他们也有提醒我们说，这个1万块是因为我们的支持者很清楚知道立法院的状况，可是大部分的人其实并不如那么多人关心政治或关心立法院的状况，所以很多人可能就会因为这个消息，然后他可能就不去投票，或者是他就去投不同意票。OK， 阿苗你自己碰到的？我觉得普发1万这件事情当然在看到其实都是蓝委在主打不同意居多啦。就是有人会把它直接印在背心上。对啊，背心上直接印。对，就是说要发1万现金嘛，然后宣讲的时候大概主梗是打这个东西啊。那至于你说有没有人来问说为什么不发钱，这我倒觉得还好。因为这个在这场罢免当中当然你说它跟选举很像，但又有不像的地方，就是罢团这方是没有候选人。所以今天如果是2个候选人对选，那他说要发1万，我说这个要行政院提案，立法院自己提示违宪，那你又遇到说有人来问候选人说你为什么不发，这个是合理。但是因为罢团，或者是说就算有正式人物陪罢团扫街好了，他不是另外一个对选的候选人，所以这个其实5哥提这个问题非常微妙，就是说这或许可以让我们去厘清说这是不是民进党完全没掌握到不同意票的。阿苗，你要讲就是我讲的，就是你不会遇到有人或你的支持人来质疑这个，但是有没有警觉到那个就是人家当听到会发1万，那个眼睛就亮。我平常讲谁不爱钱？你说爱钱，然后因为钱，你不要怪任何人吧。选战就是这样子啊，我觉得这个是应该归你的。当他讲这个，你有没有看到？当讲出来以后，如果有人觉得说我可能会被这个政策吸引，那有意识到这可能会一路江河日下，会变成这个样子吗？我要讲这场选战最大的 X 因子，也是民进党一直以来忽略的地方，是他没有估到不同意票都出来了。我要讲这场选战最大的 X 因子，也是民进党一直以来忽略的地方，是他没有估到不同意票都出来了。因为其实关于同意票的估计，其实最终投出来的结果跟选前的看法大致上是相合。可是没有想到，就是原来国民党催出的不同意票比民进党催出来的同意票更多嘛。好，那为什么会这样？我现在在观察是说，它其实是一个叠加复合式的动员。不是单一任何一个原因，而是因为你一开始要讲说，好，这个普发1万，对不对？最后再叠一个怕一党独大，再叠一个国民党要亡了，这个复合叠加式上来，那在前面当然有一些铺陈，比如说司法迫害等等的嘛。那这个不断叠加上来的时候，我觉得是原来蓝营的选民，那个整个热情都出来了，只是这个整个热情都出来的时候，它可能发生在比如说国民党的场子里面，它可能发生在国民党的社团跟国民党的人与人之间街头巷尾那些联系，那这正是没有掌握到。我觉得要回头过去检讨的话，当然要检讨说为什么没有掌握到不同意票的热度原来这么高。要去想清楚这个原因，因为这个还没有谈到说两边为什么催出来的票不同啊，光是情报失灵这件事情。它其实就是一个很严重，就是现在还有人在讲说2026、2028怎么样？那可是如果你之后随后的选举也是这样情报失灵，你根本没办法，不要说料敌机先了，你连对方有多少票都掌握不到的时候，那你推出来的很多的对策可能都是失准，就等于是蒙着眼睛在黑暗的森林里面跟人家对战一样。OK，Thank you。来，你自己在地方碰到，或你觉得？这个普发1万真的对于蓝营刚刚讲到那个不同意票吹出来的，因为现在台中是大家炒得最热的一个地方啊。除了说普发1万，然后还有人说要台中希望能够比照中央发到4万，然后卢秀燕市长要出来告诉你没有这回事，然后施政不能靠谣言什么这些，你自己有感受到这个议题的严重性吗？我从我自己的经验跟角色出发啦，作为一个公民，然后觉得政治环境不够理想。加入政党，然后跟大党合作，然后来打败严宽恒。其实那个过程就跟这一次公民团体来参与这次大罢免是一模一样的路径。那其中，引用铃木一朗讲过的一句话啦，这前2天他入选名人堂，他就说，我每一天回去的时候，我都会反省自己，觉得
一定要找到自己的理由，好，自己打不好理由，那这个理由绝对不会是对手太强，或者是队友不好，一定要想办法找到自己的理由，这样子我下一次再面对一样情况，我才能打出好球。那综合以上的这个思路啊，坦白讲，我认为普发1万并没有造成任何影响啊。因为包含正传媒在这个6月底7月初的民调，那个时候就已经开始出现不同意集结了嘛。那你如果说1万是核心的话，它其实7月10号左右才我记得10几号的时候才发酵，才发生，还不是发酵。所以它最多是最后一个礼拜的吹这个怎么样吹票的可能一个行为跟口号，但他们实际集结还是在我认为。两边的磨合期，两边因为它两边是4大团体嘛，我听上公讲是这个叫做羽球或桌球的双打嘛，那两边的磨合是一边蓝白看起来全和嘛，全和不管怎么样争议啊，骂脏话啦怎么样的，我全部都出来。是，然后黄国昌也跑到台中去陪那3个人去扫，就证明他们是已经不管有讲好或没讲好什么事情，这边是集结了嘛。那另外一边的情况，我觉得你看嘛。我讲一个最冲突的点，就是公民团体选前的时候讲说，民进党要做我的后盾，要做我的车翼选到说民进党你为什么不带头冲嘛？那这些言论不代表任何个别人士，而是这样子的声音就表示了这个声音不协调，两个合唱团在唱不一样的音乐那所以。讲回普发1万这件事情，其实卢秀燕现在面临的是普遍民意上有65%到7%是赞成政府发现金嘛。那但是他这个民调的这个问题背后没有讲任何理由啊，是否合法啦，是否有程序，要不要举债都不讲，他只是问你要不要普发现金。那普发现金当然好啊，提前那几来我擦比。但是这一股力量会反噬嘛，就是。功课最好的学生不见得能够当老师。那你在做在野党的时候，就攻击执政党不发这件事情，要求说举债也可以发啊，超征就要发啊，为什么要合法程序啊？我们也是在立法啊，立法院我们蓝白多数为什么不能发？那这一些台词同样的会回来，成为选后的第一波舆论焦点，也是卢秀燕今天在开。那卢秀燕今天有开市政直播说明会，一开下去，下面上千条留言说卢妈妈我的4万呢。那这个时候就会变成说。你不能为了要当老师，然后就骂老师不好，你不能为了要煮饭，你就说主厨不好啊，你没有想的是你自己能不能煮嘛？所以这个其实是某种情绪的反弹，就是你以前玩我，我现在也要玩你。但是回到要检讨的罢免战本身的话，其实我认为还是人数的问题啦。为什么大家不愿意？为什么某些人不愿意出全力？那为什么国民党那边可以集结？你在地面上看到了什么？所以我们一些好朋友就在聊天，就在思考说，现在到底是空军出问题还是陆军出问题？我说我们缺的一个东西叫空军陆战队，你知道吗？就是你不能打图卡的打得很开心，去到了地面上不敢跟人家讲啊，你也不能地面上明明都在做坏事啊，他做的坏事你不敢拿来这个空军上面讲啊。这个县市首长第一时间蓝营的就跳出来讲说100%支持立委嘛，那100%支持立委，我们新闻上看到的感觉是什么？他们接下来要行政不中立，在地面上不是这样子，在地面上是你有什么困难你这庙埕足久无整理这最近较无用，7月26了后来斗3天，这个726以后他就听懂了嘛，你这个路怎么样？我们选后来帮忙，他就听懂了嘛，这些事情。换个方式讲，你公民团体有这个权利去做这些事吗？所以这个我就觉得两边要找出自己的问题为什么不协调不协调背后的原因是什么？最后中间选民你要知道，我后来观察中间选民民调，其实大部分还是投不同意。我们讲中间选民指的就是他在接到民调说我没有特定支持政党那群人，那他为什么会投不同意？这个是情绪的问题。这就是为什么我记得我上节目有讲过，为什么谁骂脏话都没关系？骂脏话不是大家不接受，当然大家都不接受，但骂脏话代表的是一种不爽的情绪嘛。那在野跟执政最大的差别就是你在野党让人家爽，你才会有票。抱歉，执政党要让人家爽才会有票在野党要人家不爽，你才会有票。如果大家都歌舞升平的话，谁会想要去这个支持在野党就执政党做得很好所以他们是在这个情绪煽动以及管道通路的传输上面，这一次就是蓝营的这个立委获胜，这个是最简单的结论。至于里面的原因，坦白讲啦，你问100个人，有3万个原因所以那个讲不完。普发1万绝对不是最要紧的，但普发1万的确是最吸睛，而且是在选后会造成反弹力量的一个指标口号。OK。
简简，你们自己蓝营角度来看这个的话，你觉得普发1万对自己的支持者的凝聚，或是刚刚讲到连把其他没有想到的不同意票推出来，你们觉得是真的扮演很重要的关键吗？我觉得如果说把我们今天蓝军、白军或者无党籍的人投一个不同意罢免归咎于这个1万元，那实在是太庸俗化这些全国的公民。所以我觉得说，就算没有普发1万元，我觉得最后这个大罢免还是会大失败。那你们怎么会催出这么多不同意票？好，我刚刚在节目之前就跟张一善说，其实我在投票前就告诉他说，徐巧芯、王宏卫是安全的。他们都不相信，都不相信。因为如果徐巧芯、王宏卫都过，那就剩下叶元之危险。对，是啊，这就表示你们根本就搞不清楚状况。就像苗博雅说，为什么蓝军这么多热情、动力啊？白军白军也很有热情、动力，绿军不知道。那表示他们太骄傲了，他们已经偏听在同温层里面找答案、找欢乐，到一个很失败的一个情况。其实我可不可以先问一个？因为大家有一个观察的指标，是有一边每个场子人都多到爆，不管是大型的，或是在任何一个地方，只要有罢团的，有人在那个地方呼应下，就旁边就有很多人。那蓝营的很多，尤其像大型的，有没有？大家长期以来会想要考谁的，就是哎呀，时间快到了，游览车要不要来接？上面还有人在讲，下面就有人要走，长期以来都被人家，所以大家就会觉得两边选举有时候就要罢免是，你总要有个热情让我去嘛。所以大家从这个，我相信也有一些人误判的原因，是因为两边一看差太多，但是没有想到这次蓝营就真的是点讲三花公，就是默默的，我不出来跟你在街头上吆喝。但是我就出来投票。如果选举是看热闹，那真的就是太外行了。你不能看那个场子热不热。我举一个韩国瑜的场子够不够热？韩国瑜的场子，柯文哲的场子，是不是比绿军热100倍？那他们有赢吗？没有嘛。所以选举内行人是看门道，外行人才看热闹。就是看那个场子热不热，那表示所有民进党你们这些年累积的选举经验，通通叫做大外行。或者是说你们从来没有搞过大罢免我们坦白说，我们是被罢的一方，我们都在应战，所以我们对于所有的事情都会去了解，对于民调，对于这个大家的反应都非常了解。我自己就很清楚的感受到，就是最后1个月，蓝军那个同仇敌忾上来了，那个热情出来了，然后呢，最后倒数3个礼拜，我们的民调一步一步上来，最后前3天，我知道。支持蓝军的人表态要去投票的，已经到90%。小笠原学者做一个研究，他最后分析说，蓝军上一次大选投蓝军立委的人，这次出来投票的到92%。然后上一次支持绿军的人出来投票的只有82%。这是小笠原事后根据这个投票结果，他用专业的分析做出来的。可是我们之前就知道，蓝军的支持者最后真的是90%以上都表态说要出来，而且他真的做到了蓝军的支持者最后真的是90%以上都表态说要出来，而且他真的做到了那我觉得说这一次你看，刚刚大家怪来怪去，有人怪1万块，好像全台湾人都是为了1万块才去投一个这个不同意票。那有人怪民进党的决策太慢，像张一善说，你不管发不发1万块，你有个态度。到现在他还没有态度。可是我觉得说，卓荣泰他是一个7次复议的行政院长，他也针对这个发1万块，他说他自己讲说那个对他良心不安，好像发1万块是没有良心一样，没有对他的道德跟良心是过不去的。他讲对他的良心跟道德过不去的，所以他到现在也不复议。那如果对你的良心道德过不去，你就赶快来复议呀！到31号就是复议最后一天。你如果不复议的话，是不是你觉得良心道德被狗吃了，还是被这个大罢免给吓怕了？所以我觉得这个过程，民进党就让人家觉得非常的愤怒，不可以原谅。那他们做这个不做决策的，岂止是这个？8月1号，我们的这个对等关税就要实现了，我们是32%。川普讲得很清楚，如果你没有谈成，你就
就比照上一次对等关税32%，如果有谈成，就比照新的。今天股票大跌，是因为盘中大家突然传来说，听说对等关税谈不下来，事实上也只剩2天了，就到8月1号了。我们的对等关税到底是怎么样呢？一次都没有谈成。你看人家日本本来是24%，后来到25%，后来到15%。那每一个国家都谈成了，只有我们棋子做决策摇摆不定、不透明的，不只是这个发不发1万块。连这个关税也是非常重要的，因此我要讲，就是史上最烂的行政院长就叫卓荣泰，史上最没有办法说服绿军，也没有办法说服蓝军，没有办法说服全民的总统就叫赖清德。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你们把这个大罢免、大失败，归咎于全民的贪婪，要去拿那个1万块，我觉得你们实在太小看人民。到今天你们还搞不清楚你们失败的原因，还不知道该怎么挽回的话，我觉得这个民进党执政党实在是烂透了。哦，亮君要不要回应一下？我觉得现在当然大家对啊，因为你是民进党的台北市议员。在大罢免结束之后，大家当然都会思考说，到底问题出在哪里啦？是哪一个环节？是不是1万块？是不是如何哦？但是我觉得是这样，就是说选举反正就是有赢有输嘛。对，有赢有输嘛，票多的赢，票少的输。但是呢，我觉得民进党也不是说没有经过最就是很惨烈的时候。2018年的时候，那时候连高雄都丢掉了哈。那我还不算最惨啊，双公2008，还有2008立委27席，2012年剩30席。对，但是现在在谈关税的那个郑丽君副院长，那一年为了民进党惨败，从鹅銮鼻走到台北。对 ，OK。但是我觉得现在就是说，大概我们也没有什么资格去抱怨，或者是再去重新可是刚刚秦姐已经讲到最烂行政院长什么最烂都已经出来了。对，所以我觉得现在应该就是要痛定思痛的去思考下一步是什么。双公，可不可以解个密？因为大家都有讲，易川刚才的意思是说大军行止，要往东，要往西，然后要怎么走，总是有个决定走吧。那过程当中，其实当然你说一边会赢一边会输，绝对不会是一个单一的原因，它一定有很多一些的原因，但是总是原因，有重一点，有轻一点或什么。如果单讲所谓普发1万人，你会发现蓝营连背心上都给你，这个背心上能写的字不多连背心上我都给你写上要普发1万，你就知道这个某种程度扮演重要的角色。绿营完全都没有省思到这一点吗？不会吧？包括府院党之间，难道针对这个问题都没有开会来决定说到底要怎么样做一个相关的回应吗？我觉得这场罢免当然1万块是一个关键因素因为第一个它是钱，第二个它是数字，人民很容易理解。如果它不是一个有效的方式的话，那大家都不会太去这么强调这件事。你说24个选区哪一个选区不强调1万块？然后卢秀燕啊等等的简讯啊等等的在宣讲的场合，哪一个不强调1万块？而1万块当然有它一定的影响力。那行政院呢、府院党选举了，他们会不知道吗？所以我所知道啦，确实有开过一个会议，在讨论这件事啦。那里面当然有人提出来，是不是加排富条款啊？2版本支持一个等等等等等等。有人没有讨论？白银是6000嘛，蓝银是1万，1万。然后是不是有人讲说，那就2个挑一个，可以列解蓝白？那加排富条款那当时确实你说没有讨论吗？我知道的是有会议讨论。讨论的过程当中，但是最终的一个问题就是说，你不管支持哪一个版本，都涉及到相关违宪问题嘛。你们之前就是说这个普发1万块，你用立法有违宪的问题，那这里面有没有违宪的问题嘛？那违宪的问题等等，那有人提出不同意见，但那个会议最终悬而不决，就是没有任何决定。柯建铭今天否认了这个会议，然后他说他否认没关系，他说发钱违宪，他否认没有关系了。好，那因为里面说到是点名柯建铭说，他点名柯建铭说他不同意嘛。好，那我所知道的是，最终那个会议是没有任何决定，没有任何决定就回到党团决定。所以党团就认为说违宪就把它否决掉嘛。那回到党团去做最终决定嘛。
那当然你就很纳闷的一件事了，事过境迁为什么要拿出来谈？对啊，对不对？事过境迁为什么今天这个又爆出来？要把它归咎于老柯嘛，都是老柯害的嘛。这样讲啦，因为有人1万块归咎于行政院。是否发不发一律，就像刚才讲的什么天人交战啊，到底什么就是说没有一个定数，有人责怪行政院嘛，哈，那有人责怪行政院，那就突然来了一个党政官臣责怪立法院嘛，那我这样讲又很清楚，责怪行政院的就一定是立法院的人嘛，所以行政院就卯过来，里面是不是行政院卯过来？那党政人士，我推测正的方面比较高啦，就反过来说，我们有讨论过，当初是立法院不同意啊。其实老柯就说没有这个会议啊，不管好，你不要一直强调这件事。好，先不管。但你不觉得说罢免完了以后，刚才博雅也就说，其实失败不可怕，是败而不愧。那你现在看到民进党，是不是有一种？在你推过来，我推过去的那种感觉，你不觉得有点像内战了吗？那当然，你现在大家说来说去，其实某种程度上，你包括说赖总统有没有拿到11席的报告，那件事，那件事大家也在推，为什么也在推？7月24号一场会议里面，就有人评估11席咩？到最后大家都在问11席是谁评估的？不是我们党中央。不是我们这边。不是我们这边。现在没有人要认那个11席是谁提出来的。7月24号会议明明就有啊，明明你们讨论就有人提到11席啊，为什么到最后现在说没有，不是我们这个体系，不是我们这个体系，不是我们这个体系，有人丢了一句话。排除法，你排一排就知道哪个体系了。哪个体系？我现在还在排除中。对，我很明确说7月24号，连那个日期我都知道。但是上哥，所以你就觉得很神奇嘛。11席，如果就算现在听，不要说那个时候，选前绿营你再怎么讲，绿营一般来讲算这个应该算准，一般会出现11席。你讶异吧？我很讶异啊！你自己说，在选前那一天，从5月、6月一直到7月投票前，你下修一路往下，都已经修到5，再往下修了。绿营如果是在评估这个，怎么可能会拿出一个11席？我就觉得很好奇啊，因为我记得郡县委员不是那一天有说嘛，其实到最后都是3+1、3+2，什么得到党中央的民调3+1、3+2、3+1、3+2。所以有人特别强调，那11席不是党中央说的。那到底哪个系统？他们说，我不知道。然后说，那府院党府有人在吗？也说，不知道。我说那府知道吗？应该有告诉府吧。那没有。所以你注意看哦，大罢免失败以后，民进党里面的一些事情，你会发现越来越不可思议。就你看到的责任承担也是隔3天，然后11席没有人敢承认是谁估的，然后这边说1万块是那边犹豫不决，闪来闪去模糊空间，所以要负责任这边就说没有啊，我们当初要列解又是那边的责任。你不觉得民进党现阶段败选以后，还在败选的检讨过程中还没有考虑到823那一战要怎么打？好，上公已经点出另外一个重点，就是他不是这次选完就要等到2026、2028，是823，就是在接下来的8月823就有一场，接下来要往下打。来 ，Thank you， 因为823这里头包含你的中二那个地方。那好，第一个有人说那就试试看精准吧，在7席里面再找精准一点的。第二个，你自己曾经经历过那个被罢的那一段。你要怎么样去安慰包括罢团？因为726以后，你一定看到有很多人哭的，有很多人什么甚或灰心丧志的，很多这一类的。你要怎么告诉他们823这一场，大家还可以再拼一次，然后甚或往后还有很多场，你要怎么安慰他们？好，
我自己从政要去跟严宽恒选哦，以下这一段是跟公民团体分享。我自己要去跟严宽恒选的时候，我就没有抱着一定会赢的打算。我自己要去跟严宽恒选的时候，我就没有抱着一定会赢的打算。但我不能去一个没有人觉得会赢的战场。就是我认同大家觉得我可能会输，但我不认同大家都说这个一定不会赢。如果大家都觉得不会赢，那我就不去了。但是只要有人觉得会赢，那我们就来打。所以从结果来讲，虽然我是赢了，但从起点来说，我要让大家觉得我有战斗的能力。那至于其他部队能不能跟上，那不是我能决定的。我能做的事情，去协调一切可协调的力量。我不止一次的跟人家讲过，当年连柯文哲都支持我。当然，甚至到我罢免案的时候，民众党的党中央会议是规定这个不能插手这件罢免案。虽然后来柯妈妈就跑去跟严宽恒的那个什么从新竹去台中海线买菜巧遇，但是那个就可见说，公民团体才是主轴。我们当然今天会因为绿营是执政党来问他说为什么没有检讨的好，但问题是，如果当年我输掉了，有人会怪民进党吗？这个大家可以思考。就是说，你不能说赢的光环在我身上，输的责任在合作团体身上。公民团体才从第一时间，我不好意思说，只要包含曹董出来喊的时候，当时党内就有异音嘛，党内就有人说要精准、要大罢免、要干嘛的嘛，那也是的确是表达民进党的想法。他今天因为他是执政党，他因为他是一个大党，所以我们会讨论他对这个人到底是不是权力。包含我被罢免的时候，也有人在检讨民进党，我就说啊，我叫民进党不要来。我输了，你们怪民进党是在撒谎，所以我当时掉下来检讨民进党的时间不到1天嘛，这个是我们要去做这件事情的时候应该要承担的事情，这个叫权责相符，赢了胜挖输嘛胜挖那公民团体这一次不管是现在延伸出来这些事情，要打823这场仗之前，我们自己要先确定一件事，我们有没有走到底的决心，然后我们要不要说服其他人认识我们。刚进去选的时候，不是一直我打选战发图卡只有发行程表，我不是一直发图卡。我打选战的时候，第一个是先拜访里长嘛，再来第二件事情问各地的议员有没有动嘛，因为你大家会知道，我们看到我们现在可能会主张啊，没动的让够因动的啦，迄实力的哈，迄拢无敢动啦，可是我们自己要下去选，懒得我要去拜访啊。我们当地有一个议员被我拜访到说，你不要再抢我的工作了，这个我发誓真的有啊。我们有一个很厉害的助理，要专门在抢事情做，抢到国民党的议员打电话给我说，你刚才当卖海我无工课通做，我们就是做到这个程度，输就输了，没办法。那个我是讲政治，最后我们看秦议员刚刚最烂的行政院长，最烂的总统，你看中气都回来了。胜利者编写历史嘛，我们现在就是。喙齿紧搞面皮结好顶好拍无挨但问题是下一场我们要怎么办嘛？下一场我们要怎么办？所以我觉得很辛苦，公民团体不管办活动、站路可这都很辛苦，但是你最后还是会牵涉到那一个你的弱点，就是你没有资源，怎么跟人家打资源战？国民党最后我跟大家讲啦，我们刚刚讲那个我选后会帮你处理什么？再来招牌，我们看板的数量就知道了。很多人说以前国民党买票，我不知道现在有没有买啦。但是他们现在买的方式更聪明、更进化了嘛。我招牌用贵一点的方式跟你租，我一口气租几十个路口，那你觉得他们会不会投给我？我叫一大堆工读生来，那些我还强烈要求一定要没有政治意识形态的人来当工读生。我用比较高的时薪，他会不会支持我？因为他也只接触过我，他不知道霸团那里长什么样。他们还会自己同化成说去那边的人也有领钱，这个就是他们的方式嘛。那他算，他包含我再问一件事情：公民团体有没有做民调？公民团体有能力做民调吗？做了民调看得懂吗？那如果都没有的话，我刚刚讲那些国民党全部都有做，你公民团体不能坐在家里想说民进党要帮我挂招牌，民进党要帮我做民调，民进党要帮我干嘛？那不会发生的。所以如果我是有心想要完成这一件事情，我认为公民罢团在第一时间还有很多可以做准备。726过去就过去了，每一次打完都一样。那秦议员也返同还同了。好，没有了，没有，我不是故意要亏你，对不起，抱歉，不应该这样。我的意思就是整个又活过来，这一段时间就是这样子。
但是这是726的终点没有错，但这是823的起点。我们能不能短期的在这1个月里面，把之前发生的或者是做不够的事情检讨到位，然后再决定要不要打这场仗？我觉得这是823这几个霸团最主要的事情。那我还是要提醒啊。很多人说严宽仁是最近一次输的嘛，因为那里面看起来什么马文君、尤浩仁看起来像大家都很厉害。我跟大家讲，真的不用灰心。如果是我要去选跟他们7个选的话，第一个这7个人的南投这2个啊，其实是有政党轮替过，而且有选委会争议嘛，所以他其实是有翘点的。然后严宽仁跟杨琼英是有被政党轮替过的。那江启臣因为没有输过，我来讲这种今生那个看起来好像打不破的人，其实都会有心魔，要找到他的心魔。所以我觉得并不是都没有机会，但是我们有没有准备好要用100%的状态去迎战，而且我们有没有做好，有很高的机会会落败，这个才是我认为事前最重要的准备。OK， 阿苗，我直接问一下，刚才其实好了，秦姐今天在这当然可以讲，因为在选前的时候，大家有看到选前预估的时候，秦姐估的是0席。对。林涛在我们节目里面那个没有开封的预估里面，他估的也是0席。那但是他私下有讲，他们那时候评估就是院之还在危险当中，但是基于同志爱，所以他写0，要不然他可能会写1，所以他写的也是0。这跟秦姐刚刚讲的差不多。但阿苗有想过吗？就是以执政党来讲，民进党跟霸团之间的合作，霸团也许没有这些经验，那民进党一定长期都有征战的经验。不要说11席啦，那个0。看起来是从头到尾没有人想过会发生这样的一些事情。那Thank you刚才讲的那中间有讲到一段，就是怎么样能够100%的投入。有人说这次蓝营是因为背水一战，真的吗？因为输了就7年没得玩嘛。那我当然跟你卯足了全劲，我就跟你拼了。那如果要24席被罢掉个一半，那朱立伦大概也甭玩了。台北5席如果被罢掉个1席2席，蒋万安的连任之路也会有危险。台中的3个如果罢掉一个，对卢秀燕2028是不是也会？就每个人都发现这不是你的事，是每一个人的事。有人说这是背水一战，整个卯劲了。相对绿营来讲，是不是真的有做到像这样一些的决心吗？这2个高下就立判啊。先讲这个公民团体已经竭尽所能了。公民团体没有任何做不好的地方，因为他是以素人组队之后打进职业联盟，还杀到季后赛。那季后赛遇到职业队出全力被横扫嘛，就是25-0，就是被人家横扫，但是已经是素人进到职业的季后赛。那所以现在的问题，其实你说823后面还有1场，但是不论如何，726或823的这2场公民团体。他们之后都没有要继续再选举，他们就回归各自的岗位。所以现在谁要检讨？为何民进党要检讨？因为民进党他是如果大罢免大成功的真实受益者，也是大罢免大失败，在后续选举会真的被冲击到的嘛。所以这个是之所以为什么民进党要去想对策的一个原因。那现在的问题是什么？现在的问题是有一些很基本的东西就是说，因为不好意思，我选过4次举。2次当选，2次落选，所以我关于落选这件事情，我还是有点心得选输我有点心得。首先你落选不会导致崩盘，你后面的事没处理好才会大崩盘。那你落选要处理什么？首先你第一个你要先承接你支持者的失落，因为没有人会在选前就讲说我跟大家讲我稳输的啦，你不可能是这样，在选前到。投票人11点59分，我们都还是争取胜利的最大机会。那所以你的支持者会热情的，支持者会往前冲嘛？那冲了之后，哇，不如预期，你必须要先做到承接这一股失落。这一次25个罢免案出来投罢免票170万票，170万人那个失落的心情，你能不能承接下来？你首先落选败选，第一个你要让支持者不散。第二件事情才是什么？增加游离者对你的好感。你知道，我看过很多落选的演讲那我印象深刻。2012年，小英那场，小英选输了嘛？那可是选输了之后，赢的当然很高兴啊。马英九当时呢，所有新闻媒体掐他一个白字，我们赢了。马英九当时呢，
所有新闻媒体掐他一个掰，就是我们赢了，对不对？那个振奋。但是在当天晚上所有的新闻里面，马英九跟蔡英文一个赢了，一个输了，但是蔡英文被掐的掰比较好看，因为蔡总统讲的那个演讲里面，他讲说啊，我们这个还有最后1里路，然后大家可以哭泣，但不可以放弃。然后台下就刚好又抓到了支持者看着台上的候选人，然后流泪的那个画面。其实大家可以把那天的新闻调出来看，蔡英文确实输了，而且他也要认输。但是在那天晚上所有出来的画面，很多游离的人，也会觉得说啊，他算输得漂亮，他的气没有散掉。OK， 虽然输了，但你气还在。第3步才是说，下一次选举里面，希望透过你支持者没散，又增加游离者对你的好感，那希望反对你的人可以相对消极一点。这个是你如何在失败中站起嘛？民进党最惨，2008年那个27席立委，最惨的时候，民进党后来有没有复活？他就是用这样的3段论复活过来的嘛。好，在投票前，刚我又问说，有谁想得到今天的结果？有我想，我在投票前大概3个礼拜的时候，我上黄伟汉的节目，然后我跟慧珍姐姚慧珍伟汉哥就丢了一个很难的问题给我们说，你们觉得要罢掉几席才算大成功？然后那个时候我的答案是说，我觉得至少讨论度比较高，要有2、3席然后播出之后，很多人说苗博婉你太悲观了吧？大家都讲10席、11席，你讲2、3席是要挫伤那个气势吗？什么什么？我说简单讲啊，选前当然不可能去讲说这个有多困难，魔鬼开局啊什么什么，因为你要让你的支持者觉得说好，我们现在是在做一件有意义的事情。可是我们回过头来看。这一次我们攻的是什么？这一次霸团攻的叫做国民党的本命区，每一区都是本命区，都是，民进党在大选的时候就是民进党都选不赢，所以现在才有所谓的蓝委在那可能被罢免嘛。好，那你攻人家本命区，你用的是什么军？你用的叫游击队，未受过正规政治训练的素人，游击队攻人家大本营，攻人家本命区。最后第3阶段的时候，国民党是整个正规军大集结，你从他倒数2个礼拜的所有大造势，是用总统大选的规格在打的选战，不是只有议员动哦，这些立委动的比谁都还勤，市长请假陪同扫街，所有的台面上的能做都做，台面下能做的也全部都做，然后最后再办大造势，前总统出来，主席出来，院长出来，这个是总统大选选战的打法。霸团这边素人游击队，再加什么？加地方议员，加地方议员。就是我自己在台北市嘛，我看民进党台北市议会党团的很多议员，甚至不在霸区的也都去支援，打的是一场叫做议员等级的选战。那你议员等级跟正规军总统大选等级2个在别人的本命区要对撞的时候，本来就不能很乐观、全面乐观，所以我当时说啊，至少这个指标性2、3席，希望能够成功这样。那你最后看出来，同意票。总共有7席过25%，3席24点多，接近25%。但是不同意票，我们必须承认，国民党的催票就是大催票大成功，它就是开到8成、9成，甚至超过100%。那你这个时候，我觉得啦，民进党，因为你是必须要考虑未来政治局势的人，所以在这个时候，适时的你要跟你的支持者说，对，这一次我们面临一次很困难的失败。这句话代表民进党的人要能够有勇气的。告诉你支持者为什么？因为民进党支持者又不是没输过，但是大家在问的是说，那你怎么从失败当中站起来？你如果不能承认失败，你就没办法从失败中站起来。全部的人有眼睛都看得到，但是大家现在不是苛责，而是说群众期待一个方向，这也是政治所谓领导力 （leadership） 的核心，就是你要给群众希望以及方向。政治领袖就是要当希望的化身。我觉得这一些就是后来之后能不能在一起很重要的关键。OK， 这一仗如果照蓝营来讲，背水一战打出了这一仗，那对绿营来说，823也会出现背水一战的情形吗？还是反正又是蓝营的优势区，那大家就算了吧？那大家讲接下来这一仗会不会影响到2026？会不会影响到2028？金姐，对你们来说，这一仗就是背水一战，刚讲这，而且不止这一仗，朱一伦现在喊出连823都寸土不让。对，现在就是乘胜一路往下，我一个段，但是它会出现一个矛盾的地方，就是那个公投要写同意票，
但是那个罢免那7席要写不同意票，所以许淑华南投县长许淑华是聪明的，他不管你公不公投，我只要守我这2席，所以他就说不管你们都给我写不同意，免得就是有人投票会搞错。对，那你们现在策略上这个定案就是这样吗？好，第一个朱立伦说823一个都不能少。我们想想看，如果这一次24个通通过关了，823的7个有1个人过关，那多难看！对，如果有一个掉，那真的很难看。对，那整个就是让大家就觉得情势又逆转所以我们一个都不能少。823，我们要想到就是说，民进党这一次大失败，他们会不会变背水一战？他们大集结投票率92%。那我们投票率82%，倒过来，那是不是很惨？所以我觉得最后一刻都不能放松。这7席基本上他们在第2阶段就是联署人数不足的，要补件的，联署都很困难的，才会东拖拖西拖拖，中选会让他们做足了这个1-2个月的时间去补件，所以这7个本来就很难罢免。但是他们也不是铁板一块，就像我们这个陈柏惟刚刚讲，这几个区绿军都只是大胜过，不管杨琼英或者是这个严宽恒，甚至油耗那个地区，都是民进党选赢过嘛。上次连派个林明珍出来选县长都选败，所以大家也要卯足了全力去死守。因此，我第一个就是说，我们国民党这7席绝对不可以被第一个阶段的24+1+125+0冲昏头脑，大家一定要严阵以待，好好的去死守。特别是刚刚陈柏惟讲，哎呀，他们可能会锁定江启臣因为觉得说江启臣从来没输过，就是每一个都讲，又是这个副院长，又是下一次的这个市长候选人，所以他们可能就锁定精准打击江启臣，所以江启臣这边要特别的注意跟小心好了。那另外呢，823还有一个公投，这个公投是民众党提出来的，就是核三要延役那当然也希望他能够就是说公投的票同意票能够过半嘛，大赢，公投也赢，然后这7席也保住，可它有点困难，因为我们也不知道中选会印的票是不是颜色不一样，说这个公投票是粉红色，罢免票呢是黄色。他显然不会嘛，他你2张都搞白色的话，你怎么知道这个要投同意还是这个年长的人他哪里搞得清楚啊？对不对？有的时候1张票都会投错，那你搞2张票，一个同意一个不同意，所以许淑华就很聪明，他就说我们通通投不同意票，这个是许淑华的决定，不是朱立伦的决定，因为许淑华这个决定也许会得罪民众党，因为你看这7区通通都是投不同意的话。那个量也很大这7区都是说不同意，那可能那个公投就不会过关，那民众党怎么会高兴呢？所以我觉得这个部分党中央恐怕还是要定调一下，定调看怎么去让这7个区来做处理。我们也要呼吁中选会，2张票一定要是不一样的颜色。你如果做出不一样的颜色，一个粉红色，一个黄色，我就可以宣传说粉红色投不同意，黄色投同意，否则你2张都搞白色，我怎么宣传啊？所以拜托中选会有点良心不要护航护到这样，2张票都是白色，那叫大家怎么宣传啊？所以我觉得说这一次国民党一定要好好去努力。刚刚来宾有提到说，失败不怕，就失败后的态度才怕。那我觉得我听懂了，其实大家对民进党这一次的这个态度是不满意的。你看看他们之前就是当天说什么，第一个感谢公民，那不感谢选民，所以这选民都是跟他们不在一块的，只感谢那个公民团体。第二呢，说这个没有失败跟这个成功，这个也跟我们民进党无关，这不是哪一个政党的事情，所以他们不感谢全体的国人共同做出的决定，全体的公民做出的决定，他只感谢公民团体，他把人民做了一个切割。第二呢，他不承认失败。第三，他不认为这个跟民进党有关。搞了3天以后，林右昌才请辞。如果不是民进党的失败，如果跟民进党无关，你民进党秘书长请辞个。你为什么要去请辞啊？根
你无关嘛，你也没有失败，你请辞干什么？中气十足。所以返老还童可以吧？我还少还童。Thank you， 你管，忠诚。你有年龄歧视，我没有，我刚刚都讲没有了，你不要这样子。所有的老年人都被你歧视了。别但是我原谅你，所有老年人都原谅你。好了，我们继续回到正题啊。所以我觉得民进党不但输了这一次的大罢免，而且他们呢根本就错估情势哈。完全这个不但是事前的这个估票失灵，事后的态度也非常失败，所以我觉得民进党到现在真的是自己自乱阵脚，内部还内斗，不知道何去何从。民进党真的该下台。3Q，我可不可以问一下，这一次不可讳言，蓝白合绝对是在这里面扮演重要的一个关键。然后蓝白合接下来如果823再继续照刚秦姐的预估，希望也能够拿下来，再来就是2026哦，再来就是2028哦。虽然在这个过程，那个823那个票真的不好投，因为到底同意啊、不同意啊这些。那刚讲，如果南投县长许淑华他的决定，可能也会得罪到白银，但没办法，他只能顾这个。但是总是蓝白合变成一个大趋势吧？你看这一次一选完以后，有多少国民党的委员直接不管开直播的，或是跟黄国昌站在一起骑脚踏车的，每一个人言必感谢黄国昌主席，然后感谢小草的来源，所有都是这个样哦。所以未来呢，这个合作就一路这样下去。盛慧伦已经预估到2028，会不会也会出现蓝白之间，包括总统、副总统的合作，类似像这样？那如果要是照票，假设这个是宿命的票的决定，那未来怎么办？好，我简单回应刚刚的状况啦，到底是要检讨谁？好，公民团体还是民进党？那我简单一句话，《孙子兵法》以正合，以奇胜。请问谁是正，谁是奇？我告诉你，我认为还有很多人对这2支部队的想象不一样。谁是正，谁是奇？那你如果是以正合，以奇胜的话，那民进党是正还是奇？听起来应该是霸团，但有些人觉得是民进党，所以大家检讨，大家检讨一定检讨大部队嘛。当然。那对我来讲，每个人看法不一样，所以就这6个字，我觉得就可以很好的解释为什么选后这一段时间大家在讲啊，为什么是你，为什么是我？我觉得检讨到一个时间完，然后有一个理由出口，整军再出发，就这样子。这个出发，不管是面对823，是面对下一站2026，我们都要知道蓝白合是已成事实。那这个过去的第三势力啊，通常都伴随在野党。从不管是国亲合，虽然他们系出同源，然后到2014之后，那这个出来的雨后春笋般的小党，他们后来被称为小绿。那到现在又被称这个，坦白讲，就是看起来跟国民党黏在一起的民众党。那但是呢，它还是有几个这个结构上的变化。以前是系出同门，然后是一群人出来啊，但是这一群人只能支持这边。那民众党这一次比较特别的是，第一个，他们不是菜鸟，他们其实你去看民众党的不分区是3个党里面平均年纪最大的，也就表示说这一些人并不是什么社会新鲜人要搞起来的，他们某种程度反而是本来的政坛边缘人重新捡起来，再用一个新的名字的帽子去戴在这个台湾民众党去戴上去的。所以你可以看到，我们以前已经有些人都讨论到不想讨论了，要借尸还魂啊，什么邱毅、蔡正元，然后甚至是洪统。我觉得民众党做的最好的一件事情是落实柯文哲讲的，别人不要的我都要。他就像个垃圾鱼一样，那个鱼缸里面不吃的掉下来了，我全部都吃。即便我会批评他，你是洪统，你不应该这个跟中国在一起，你不应该玩弄法律，然后我不管，反正我全部都吃。因为你觉得你要讲道理的支持民进党嘛？你要讲这个什么长幼尊卑的去支持国民党嘛，中华民国派跟台派嘛，那好，其他的我都要，极独到极统，你不要的我都要，这是民众党目前为止我觉得做最好的事情。但是他为了要糅合这一团混浊的势力，最好的方法其实就是法西斯管理，唯我独尊啊，精英领导，所以只能黄国昌为首。你可以听到民进党有人骂赖清德，国民党有人骂朱立伦，你听不到民众党里面有人骂黄国昌，因为一骂就会爆炸，是不是？送中评嘛，退党嘛，隔离嘛，送检讨，就每次都是这样，所以他必须用这种方式去领导这个混浊的太极的时候，民众党就会成为一个我们民主社会不想要看到的这种少数领导。不过目前为止他玩得好，而且他的确也能够在那个位置上，他做法西斯的领导，共产式的煽动。对执政不满的不见得在国民党，对执政不满的现在大部分在民众党，这个才是国民党。他如果要再一次执政的时候，想说，我怎么断了一只脚被人家接走了？因为理论上在野党打完，
对执政不满，中间选民会来到我的在野党第2大党嘛。我跟你讲，你现在怎么打他出去第3大党？这个是国民党潜在的危机。或许0626看不到，28看不到，或是28已经讲好了，好，我们蓝白合，所以不用担心白咖的问题。但问题是，民众党的确就在这个过程里面慢慢长大嘛。今天许淑华发文，2个都不同意，保立委啊，然后放公投，下面直接小草出征。出征的力道比出征我们这些什么被贴小绿的标签的人还要用力专案复议啊，过河拆桥啊，帮你通过726啊，你开始什么我核3公投你不同意啊，那这个就开始又另外一个现象的尾巴咬狗了。其实，在过去历史上都有这样子，我觉得是这样子。作为领导的蓝绿白都好，你的分母画在哪里这件事情很重要。这我跟柯文哲聊，他的分母就是画在蓝绿以外的所有人。那你分母，你就包含刚刚秦议员讲的，你在跟谁喊话？你要的票到什么程度？过往我们认为蓝绿统独就是独的我不要或统的我不要嘛。那现在中间选民我都要，但如果有人画出一个新的跨度，就蓝绿不要的我都要的时候，那至少民进党现在看起来到今天为止的方式，包含柯建銘等等，是坚壁清野，不跟我谈没用的巴西。那国民党的方式是招降纳叛嘛，愿意和的都来嘛。但如果有一天他开始伤筋动骨的时候，国民党有没有能力去管理、控制，甚至是摆脱民众党？那国民党的课题。那但是呢，民众党才切入一个很好的位置。我们讲政治判断，每一任的主席会影响他们合作或者是抗衡的对象。在绿营叫派系，叫蓝营叫诸侯，因为他们很多什么以谁为主，以谁为主嘛。那如果下一任声势最高的可能是卢秀燕的话，那大家要知道，卢秀燕前有蔡壁如，后有黄国昌，可以说是最好磨合的这一段这个过程。卢秀燕前有蔡壁如，后有黄国昌。可以说是最好磨合的这一段这个过程。换个方式讲，马英九啊，如果主政当党主席，傅昆萁不会回来；但朱立伦主政，傅昆萁回得来，还可以当总召，还可以打大罢免，还不会输啊。所以下一任的卢秀燕，其实对这个台湾老百姓来讲是越来越好，越来越差。我想讲到这里，大家就很明确。但一善每次要讲到民众党这一块，一定要问你，因为你跟包括弗洛格柯文哲啦，所有这些的过程。那如果真的这样看，因为黄国昌最起码带着民众党这一仗打完以后，显然也已经站到了一个不败地位了。包括你说声势大起，然后国民党所有的委员都要感谢他们。2026、2028，现在已经讲说新北市，他希望是新北市最好的一些选择，所以在单一席次上，你势必要包括戴锡清，台北市长戴锡清也直接讲说，要不然上新北，那蓝白比民调嘛，这些都已经在所有的规划当中了。对，我觉得蓝绿两大党都不要对于民众党跟公民团体有误判。虽然这次民进党输了，但是公民团体有没有在地方上面扎根长出来？有，而且很大一部分叫40岁以下的年轻人那民进党为什么票开得不好？刚才很多人分析嘛，包含1万块也好，或者是我们没有候选人，所以很多的浅绿的经济选民，或者是他跟这些服务有关系的这些选民是没有出来投票的，因为你要叫这些比较没有蓝绿意识形态的人去投出我要把谁拉下来，是一件非常困难的一件事情。但是这些所谓的意识形态的选民，不要说反共的选民，这一次有大量的年轻人是站出来的。民进党千万不要觉得说这次输的就跟公民团体划清界限，公民运动没有输赢啊。公民运动只有持续不断的走下去的问题，但是民进党会有输赢啊，执政党会有输赢啊，执政会有好坏的问题。所以第一个，民进党先不要误判说这次输了，所以我们未来跟公民团体之间，我们干脆不要再相信这些公民团体或跟他们保持距离，这是一个错误的判断。一样，民众党、国民党这次大赢啊。民众党黄国昌好厉害我们要礼让黄国昌。我直接判断，我直接跟大家讲，民众党的组成我最清楚，他们现在剩下10%就是2大块组成，一个就是柯粉
啊，没有问题，因为柯文哲的支持者，他们对于柯文哲受到的司法上面的一些问题，他们对于赖清德跟对于执政党政府有强大的不满，这种强大的不满绝对比深蓝还要强大，这个东西都不用考虑。另外一个就是红统联盟嘛，就是亲民党、新党、统促党这些人，其实大规模的，因为包含统促党解散掉了之后，大规模的进入了民众党，而这个是现在民众党的2大块组成，而这2大块组成，我们从谁就可以看得清楚，从馆长嘛，他在凯道最后一页 KP 清清白白，然后我选后要做一个大家都是中国人的运动，不是讲出了民众党这2大块吗？这2大块说真的啊，国民党找馆长比找黄国昌有效，黄国昌还会跟你要东要西的，馆长只要他的生意嘛，我不要讲钱呐，要他的生意茁壮而已嘛。所以馆长对于这群人的号召力，说真的，他的魅力跟号召力都比黄国昌来大。而黄国昌会不会用这次大罢免成功来要挟国民党要礼让，已经开始了嘛？他已经说我是让自己成为新北市长的最佳人选嘛。刘和然李四川都是好的竞争对手，就是要蓝白合做所谓的协调式民调嘛。我说真的哦，他前阵子还说啊，如果不让我选新北市，新闻传出不是他说的，新闻传出，我有可能选台北市哦。为什么？就是项庄舞剑，意在沛公嘛。请了你蒋万安，你把李四川绑在你台北市新北市让我去跟刘和然拼，让我去跟国民党其他候选人去拼。说真的啦。如果没有李四川，现在民调上面要赢黄国昌，国民党请讲出一个人，还真的没有人嘞。所以如果李四川没有要选新北市长，甚至李四川即使表达他要选新北市长，协调式民调，以现在黄国昌的声势，他不断的说大罢免大失败是我黄国昌的功劳的时候，国民党的支持者会不会觉得说这个战将是比其他人比李四川更有战斗力的？事实上，在民调上有可能逆转哦。好，问题来了。如果逆转了，侯友宜跟柯文哲的协调式民调玩了1个多月，大家都知道嘛，让6%让3%，这个问题，国民党未来跟民众党如何去制定一个双方都可以协调调的办法，而且可以协调办法这个部分还得大家选后民调完之后还要认哦。国民党真的要让出一个所有全台湾最大的人口的一个县市给民众党嘛？这个黄国昌已经讲得很明白，就是这么回事嘛。而且我要讲的是说，但是民众党自己内部有没有问题？当然有问题嘛。最近已经发生了所谓的2年条款的争议的问题嘛，包含这个中配的这个李珍秀跟这个我们前辈黄光芹彼此之间的在叫嚣嘛，然后现在李珍秀要被所谓是送中评会议除嘛，李珍秀是黄国昌的助理，那黄国昌自己会不会在8月10号那一天全代会的时候提出说废除2年条款，然后让这8席可以继续做立委？那民众党内部后8名的人怎么办？会不会党内又形成另一个所谓的风暴存在？这个东西都是民众党的问题，但是2党真的都不要误判。我的判断跟钟小平从头到尾都一致的。现在的民众党叫做在之前叫1分反霸，2分抗绿，7分发展自己。他们觉得不会是变成是国民党的附庸而已，像亲民党或者新党一样，他们是绝对是要跟国民党未来在这个政治上面的光谱上面去做竞逐的。而这样的一个竞逐的态势，国民党要如何去跟民众党来做协调？因为沙卡都是民进党最希望看到的状况，因为只要沙卡都，民进党都可以赢。但是这次波的大罢免，它形成了蓝白要合作才会赢的态势，所以民进党千万也不要只寄望为沙卡都，而是如何跟这次长出来的公民霸团的这些人如何去做相关的辅佐跟协调，跟这个互为成长，让所谓的深蓝选区，我要讲的这次真的很不容易，因为在立委选举虽然都票数都下降，但是跟总统大选的选票来讲的话，很多选区都是成长的，很多选区包含我们花莲都可以打到跟上一次立委选举的一个票数是几乎同等比例的。这样的情况下，表示这群公民霸团他们在基层里面是有民进党 touch 不到的一些社会能量的，而公民霸团跟民进党的合作，民众党跟国民党的合作，是未来台湾政治版图上面非常的重要的一个运作的环节。廖女，你们还会寄望有沙卡都吗？如果要是讲说当时侯友宜跟柯文哲那以后，蓝营大概
蓝营心里面就有很多人那时候在过程中这样说，如果那时候是和的话，怎么会有后面哈？这已经讲了很久了。再经过这次的大罢免，所以看来蓝白合未来就是这样。那他们不是常讲你们就是4成，然后蓝白加起来就6成。那如果这样下去的话，对你们2026、2028该怎么办？前面一个前哨战叫823嘛。我看媒体上讲说，那所有823绿营到底该怎么定调？要等明天的中常会，看赖主席最后要怎么样定调。你觉得你们会怎么定调？我先讲一下就是说大家想说民进党接下来怎么看这个蓝白的关系我一直认为啦我们如果要争取到选民的支持，我们不能去寄望其他政党。就是说我们不能说寄望其他政党这个不同意票少一点或沙卡都分裂什么的，因为这个想法是不对的。这就是一个说反正我可能没那么好，所以如果别人分裂的话，那我可能会因此得利。所以我一向觉得这样子的想法是不好的，也不对的。所以我想民进党在这个部分也不应该有这样子的想法。那再来就是说，接下来面临到823那第一个是因为这个秘书长请辞，所以我想在整个中央党部要怎么样去重组跟赶快调整好脚步，我想在明天的中常会，我想应该也会有一个基本的方向。那再来就是823的这7席，我们知道也确实是非常非常坚固，因为本来其实24+1跟这7席全部都是在蓝营的优势区上面去跟人家打仗，然后那公民团体所发起的这些行动，陪大家走完最后1里路，跟大家一起走。因为本来一直以来，民进党就是跟公民站在一起，所以最后这1里路大家一定要一起走。那至于823，我觉得是这样。刚刚大家一直在讲说，726这1亿，大家是不是过于高估、过于乐观然后后来大家的结果导致于有巨大的这个期待上的落差。我觉得这。刚刚我们前面一直在讲就是说反映到过去这1年来，大家对国会乱象、对蓝白的表现确实很愤怒。但是另外一个部分是对于执政团队的表现，它也反映在726的这次的选票上面。所以你从现在到8月23号，民进党的执政团队要展现出什么样子的态度，去回应这一些除了是160几万票这些投同意票的选民之外，还有超过210万票这些投下不同意票726去投票的这些人的这些选民。所以因为他接下来到823的时候，除了这7席以外，他还会有公投。其实全台湾的人大家都还是得去投票。当然我想投票率因为这个公投一直以来的投票率不会那么高啦，但是它毕竟还是一个全国议题，所以民进党到底在这个时候做出的清楚的政策宣示跟表态，跟执政团队接下来要做什么事，一定要非常的清晰。如果不够清晰，还是让大家不确定或不知道接下来民进党在很多政策的态度跟立场到底决断是什么的话，那到了8月23号投票的时候，我想。变成说，很多人可能会在726的时候已经看，其他区都已经这个溃败成这样，然后到823的时候，可能大家会变得更加的消极。所以我觉得这是在明天的中常会或者是接下来跟大家公民823要一起往前的时候，要有一个清楚的目标、清楚的立场跟宣示。而且我真的觉得啦，要必须先承认自己这1年来在政策上面有很多误会的地方、误解的地方、沟通不够好的地方，我觉得这个一定要先承认。如果没有先承认这件事情的话，那我觉得接下来要再去谈，我觉得在社会沟通上，它就是形成这个意见两极化，会越来越严重。当越来越严重的状况底下，你接下来不要说823，你接下来要面对2026甚至2028，民进党都会非常非常的辛苦。OK。你接下来不要说823，你接下来要面对2026甚至2028，民进党都会非常非常的辛苦。OK， 来双公，这个就要问你了。是，看了这么多纷纷的合，国内政党的分合，尤其是从2000年一直到现在，中间经历过了好几次。然后现在大家看到蓝白之间这样的一个合作，其实也不用国民党前秘书长李乾龙，他预告说，反正蓝白合一路一定就是2026、2028会一路这样下去了。你会觉得这么乐观的，就大家一路能够这么合作畅行无阻的，一路到2028吗？当黄国昌说那个新北他希望成为最好的选择，当如果要在议员2026还有议员选举，
然后如果要是他们每个地方要加1加2什么的捏提法，那会造成蓝白之间会有任何一点摩擦吗？如果真的合成这个样子，那对绿营来说，蓝白常讲6成对4成的战争，未来一定就是这样吗？因为我觉得都会区有些地方议员好谈，其实县市首长才难谈，就一席嘛，一席县市首长就那一个人，到底谁？高虹安跟新竹跟宜兰，他也曾经说过那个宜兰要谁加油嘛，要那样。那重点当然是在新北，一个400万的人口，黄国昌要选。那我常说黄国昌从之前一直很努力要先活成国民党不讨厌的样子，透过罢免案活成这个国民党喜欢的样子，然后最终获得国民党不能缺的样子。好，那你就看到蓝白合似乎好像白已经变成不可或缺的那一块嘛，哈，从这一仗打起来，大家都觉得是一个蓝白合的胜利嘛。媒体上面还有我看还有媒体估说，白银大概贡献了大概2成左右的选票，这个是非常非常多的。这个数据有媒体是这样，因为我不知道是怎么估出来，会喊3成，因为我不知道怎么估出来，你知道，我也不知道。蓝营跟白银的票，又不是说蓝营的那个颜色票是蓝色的，白银是白，因为我也估不出来。我看媒体上，我现在好了，有人这样算，那有媒体这样估就这样估吧。我也估不太出来。然后唯一最明显蓝白合最明显的就新竹市的票源增加嘛，是只有那个选区以外，当然你看到张志伦啊，因为他有邱成远的票嘛，然后你看到吕玉玲的赖香林的票嘛，然后邱若华有蒋妍妍的票啊，那个李慕言的票啦，等等嘛，哈。那你说蓝白合，当然现阶段走到现在变成是一个紧密的状态，但最终就是新北这一个地方，我觉得可能会是蓝白合里面最关键的一个问题。黄国昌如果他跟李四川做民调，没有失败了，他没选，白银的群众怎么想？大家不是该愿赌服输吗？小草是这样吗？你的意思说，就算大家一起比民调，如果要是李四川赢了，小草不见得会挺李四川。我们2025年帮你们度过这么大的难关，你们连市长都不让我们选。新北400多万人口，你认为小草管理新北、台北？这国民党怎么可能这样？黄国昌想要的地方，小草管理台北、新北啊，他要金门，大家都会支持啊，对不对？对不对？他不会管你什么，他会变成一个分歧点。我不知道。OK， 我不知道。那议员里面，我相信都好谈啦，因为议员这个不是对啊，你明明一席的实力，你要提2席，你可能2席都会到。你1席就是稳稳的，一定拿1席。OK， 你只有1席2的实力，你硬要拿2席，你可能会2席都拖垮。当然，这个选过去的大概都知道，大概民众党也不太会去要求超过自己实力之外的东西。OK， 自己实力的。但你说2026，对，过了2026、2028，我都觉得一件事，选举跟罢免不一样。这次白银帮了，罢免帮了忙。那我就请问所有县市长，2026选举你们敢不敢请馆长？最简单的问题，你们敢不敢请馆长？因为选举跟罢免不一样哦。我选举的是要争取大家对我的好感度，把票投给我哦。投给我，我中间选民我也要哦。我中间选民1对1的时候，我中间选民也要哦。我请问所有县市长，谁敢请馆长就好了。这选举跟罢免不一样哦。谁要请馆长说要革命，把所有都变成中国人的人请去帮他站台，敢不敢？我相信没有人敢。选举跟罢免不一样。我要你白银的票 ，OK， 但是我现在我连中间选民都要，所以到最后会不会是一个形成若即若离开始？就我要你的票，但有些人我不要你来，
因为你来对我来说是负面，绝对不会正面。如果上公刚刚讲的这个情形，经典，要不要简单回应一下？就对国民党来讲的话，要怎么样看待黄国昌这样的一个变数在这个里头？那另外，今天媒体上面有一个讯息，讲反正媒体有报道，赖总统是不是有要出访到其他的国家？当然要不要过境美国纽约这些？然后媒体上有报道说，后来美国好像是没有让过境纽约，可是包括府方跟外交单位的回应讲说，本来就没有一个定案说要出访啊或者什么这些，那所以就没有被拒绝。可是这个讯息，你觉得会有什么特别的意义吗？好，这份报纸是27号的《自由时报》，它上面就写说，美议员约卢比欧赖过境时进行会面，他写得非常清楚，就是说，赖清德8月上旬要出访中美洲的3个美邦3个友邦，然后3位的这个共和党的众议员呢，就发函给美国的国务卿卢比欧说呢，要如何在这个赖清德这个过境美国的时候叫这个卢比欧去跟赖清德会面，请注意，这是7月27号《自由时报》登的这么清楚，人事时地物都讲得这么清楚。今天赖总统还说没有要出访友邦吗？我觉得赖总统真的是睁眼说瞎话。那这一次呢，我们也见证了赖总统比不上蔡英文。大家想想看，蔡英文当选的时候，那个时候是川普第一次当选，马上就电话通上了。然后蔡英文他在这个第一届这个6月份就出访美国，但是呢，赖清德去年当选以后，他要出访美国，前面那个美国的总统拜登就跟他说：“你先不要来，你等我们总统大选之后你再来。”所以他要到11月再去出访，然后没有过境美国的本土，去经过夏威夷，回来经过关岛，美国的本土没有踏上去。这是拜登。到川普更了，你连小岛都不要去了，你夏威夷也不要去了，这个关岛也不要去了，你不要过境我美国。他原来是预计过境这个纽约跟这个休斯顿，然后要去拜访3个友邦。这些事情可能几个月前就要联系好，你3个友邦的元首同时有空，然后整个行程怎么衔接，通通都安排好了。但是显然，川普让我们见证了赖清德是多么让川普讨厌，或者不看重，或者根本就觉得说你所有的施政你的所有的作为，我们美国人不欢迎、不接受，而且你根本就不重要。OK， 所以我觉得赖清德总统不但是内政大失败、大罢免大失败，外交也大失败。现在呢，这个连天气都跟我们这个台湾好像是这个不太友善那所以我觉得赖清德真是让我们觉得丢脸丢到国外去了。他不但在这个大罢免中大失败，他连这样子的一个状况都让我们台湾抬不起头来。而且你因为不能过境美国，你3个友邦也不去了，友邦不重要吗？那你怎么对得起那3个友邦呢？所以因为美国人不让你过境纽约，你就连友邦都不去参访了。我觉得真的非常糟糕。另外我要回应一下这个蓝白合，大家有没有注意到这一次有一个人不见了，那个人叫黄珊珊。我们蓝白合从这个2024要合没合起来，现在终于合起来了。所以蓝白合这一次是一个实验。我觉得政治的环境是随时改变的，选举也是一次一次状况不一样的。促成蓝白合的黄国昌这次扮演了很重要的角色，但是从头到尾唱衰蓝白合、讨厌国民党的黄珊珊，在这次当中成为边缘人，可能连边缘人都不是，他根本就不见了。所以我觉得未来的趋势，蓝白合应该是大方向。但是我可以预言，如果说国民党推一个人去跟黄国昌比民调，国民党不管推谁都赢，因为黄国昌的仇恨值那么高，听到民调支持率的选民都不会投黄国昌，支持率的选民都会投国民党，不管刘和然或者李四川。我觉得你认为在比民调的时候，新北市的民进党支持者会说我要支持黄国昌吗？保证不会。所以大家不用担心。我讲这个当然也是一个我的预测，可能很多人不认同。我要讲的就是说，
未来2026，我们可以一个区块一个区块去商量，包括新竹市，包括这个宜兰，首长的部分怎么样谈？那议员的部分怎么样谈？我觉得是一个一个区块去好好的仔细琢磨、仔细谈的。来，一灿。第一个，要不要简单回应一下赖总统要过去美国这件事情？另外，刚刚秦姐刚才特别提到，因为气候的一些关系，因为极端气候，是全世界各个地方，你现在都不要把地球想成以前的地球了，不只是北极熊不能这样想，我们也不能这样想，现在已经变成这样。中南部其实也没想到为什么会豪雨成灾成这样。对，如果今天赖清德决定去3个友邦，那个秦慧珠议员一定会讲说，我们南部嘉义、台南都淹大水了，你竟然有去友邦？友邦只有3个，我们只有10几个国家，你什么时候可以不去？现在我们淹大水的时候，你竟然还去友邦？我说真的，我讲完，我们南部淹大水淹到8月中旬吗？过境美国8月中旬才要去，南部淹水到8月中旬吗？才是重点。而不能过境美国这件事情，是不是台湾可以控制的？不是台湾可以控制的，是川普在控制的。而川普现在的重点一定是在美中关税的问题，他不希望台湾形成过境美国的时候形成一个变数。这部分我们要不要体谅美国？当然要体谅美国。说真的，你不体谅，川普也不会去体谅你台湾嘛。所以当然是以所谓的中南部的救灾为主嘛。当然他也可以不过境美国去访问3个友邦嘛。但是如果不过境美国，你这个外交关系的处理就没有那么重要了。当然是以救南部的灾害为主嘛。南部8月中旬还有灾害，南部的灾害非常的严重。非常的严重，我要跟大家讲，因为我们在台北都不知道，我们在台北都不知道了。你看这个雨带就知道了，叫极端气候啊。因为虽然没有台风，但是热带性低气压，甚至台湾台风的外围环流都会引发所谓的豪大雨嘛。所以你看7月28的白天跟晚上的豪大雨的情况都相当于严重哦，都是在所谓的豪雨等级以上哦。苗栗以南几乎都在下雨，而我们可以看到嘉义，我刚才讲了3个县市比友邦更重要啦。说真的，嘉义3个县市，你看那养猪场水淹2米啊，3500头的猪仅剩下100头啊，还有台南的后壁，还有我们看到热带性低气压所引发的这个所谓的雷雨，大家都在讲澎湖闪电的一个状况啊。你就说好，农业受灾害，连台积电的 AP7 厂啊。听说我们都应该知道，台积电应该会做相关的防雨的措施，你就知道淹水淹到连台积电的厂房都被淹水的情况下，表示这个豪大雨，当然它一定会有做所谓的疏水的排水的一些措施，但是极端气候底下，及时的豪大雨你还是来不及把它排出去嘛。当然我们知道台积电应该也不会有任何的受损，排水应该会非常迅速，但是你就知道豪大雨的状况啊，更何况一般的市区，所以包含所有的电信设备啊 ，NCC 将督导电信业者调度人力，派遣行动电话车哦。之前是所谓的电线杆全部倒塌嘛，因为风的关系，但是因为水的关系它会让所谓的很多的电信的通讯会不良，所以 NCC 就马上派了这相关的电信业者去做所谓的通信的设备，让豪大雨淹大水。第8军团不要再说我们国军不会去救了，其实国军都有去协助，只不过赖清德的不要说失言，他只是说我们要团结一起，国军跟人民都要共同去救灾哦，所以协助居民在做相关撤离的工作，所以这些事情都代表了一个极端气候。在赖清德的眼里，中南部的这些灾情才是真的应该救的嘛。但是卢秀燕去救灾了，去救灾了，然后他再反罢免。中南部的这些灾情才是真的应该救的嘛。但是卢秀燕去救灾了，去救灾了，然后他再反罢免。我们看到团结10讲讲到第4讲，因为中南部的豪大雨，赖清德停止下来之后，他从此就没有再谈大罢免的事情。所以每一个的事情都很重要，但是以一个总统来讲，苦民所苦，真正的苦民所苦的是我们的赖清德总统。还有我要呼吁国民党，你们把所有的预算都普发1万块的时候，我们这些豪大雨受灾的灾民，他们未来会不会有这些灾后的重建的特别预算？这些钱又要往哪里来？我觉得可以举债，但是大家想清楚、说明白。如果要举债，
包含最重要的应该是救灾，而不是大家全民去补发1万元。所以赖总统要留下来救灾，救到8月中旬。现在的灾害到8月中旬都救不完。没有，希望不会，希望能够尽快能够解决这个问题。大家没有，极端气候我讲那是全球的变化，是尤其像欧洲，其实我们在台湾你很难想象，欧洲其实有很多的国家，很多地方其实他们是不太装冷气的。这种夏天大家很难想象，但是美西它明明也是夏天，但它是冷的。然后现在很多地方一个野火一烧不得了，像欧洲一个野火一烧，一个卢森堡的面积，这是很夸张的事。去年我去美西演讲，那个时候时间是9月，刚好遇到美西的热浪，这个气温这个摄氏到40度都有。今年呢，我改去美东演讲，去的时候，也刚好遇到美东的夏天特别热就是气温呢也到40度也都有。还是跟着你跑？我不知道。对，那今年的美西亮君有去嘛？今年美西就比较冷了这个旧金山虽然现在是夏天了，但是气温大概摄氏15度左右其实就是凉凉的啦。就是以前的那个加州旧金山的夏天是没这么凉，所以这个很奇怪不过说真的啦，我们从小就在。这个老师上课都在讲哇，这个极端气候气候变迁这个海平面然后这个温室效应这些等等，确实现在的气候跟我们小时候是完全已经不一样的你住在台湾，你就已经非常明显，台风季的时间已经变了，然后呢，下雨的时间也已经变了，然后天气热的时间也已经变了都跟我这个30几年前我小时候都不同了。那大家刚武哥提到说关于欧洲我给大家看一张图啦这个呢，就是2025年7月22号到28号，这所谓的这个有可能发生森林大火的预测，预测图那这个预测里面呢，当然颜色越红的呢，就是越有可能发生危险的森林大火。那在这里呢，大家看到就是希腊这个巴尔干半岛其实是也已经发生了这件事已经发生了，所以这个区块是非常红的。然后另外大家来看到土耳其其实也已经发生了，所以是非常红的。但是呢，在这个预测，你往上看，往北走往北走，在北欧的这个区块，哇，竟然也是深红色。这跟大家过去呢对于北欧的气候的认知就真的差很多。所以今天为什么我们节目花一段时间谈这个？其实说好了，现在我们在讲说台湾外交国防很重要，但内政也很重要。关于这个未来气候变迁，其实台湾是个海岛型国家，气候变迁对我们来说，其实呢是。有的时候会变国安问题，就像刚刚前面来讲说，中南部淹水的状况，其实说真的，因为过往中南部所谓防洪的这些所谓基础建设的这个所谓防洪的年限，跟北部不太一样。像我们台北呢，我们盖那个河堤都是200-300年的 scale 的这个规模，然后很早就投资做这个圆山子分洪道、基隆河截弯曲直这些等等的，不然很多年轻观众朋友不知道早年的时候，台北只要是下大雨或甚至台风的时候，是会从汐止一路淹到台北，是整个大淹水的。甚至在马前市长时期那个纳莉台风，大家可以去捷运西门站，现在还有一个刻度在那边说以前西门站淹到几层楼高这样。那可是问题是，我们的国家有没有充分的投资在中南部做这样子的这个防洪治水的措施呢？因为过去重北轻南常年区域发展不均的问题，现在我们好像赶不上气候变迁的脚步。我觉得关于这一点，其实行政院它要有一套具体的论述出来。当然，现在救灾非常的疲惫，也希望各部会真的上紧发条，赶快把这相关的这个该复原的、该抢救的全部都做了。但是在灾情过后，未来我们是不是要针对新气候，在基础建设上做新投资跟新调整？不要忧谗畏讥，不要怕人家说什么你怎么没有每个县市平均分配？因为以前的投资就是每个县市没有平均，那现在比较没有投资的地方，比较不够没办法因应气候变迁的地方，我们应该也要用国家的力量把它补起来。不然的话，未来如果说这个豪雨、暴雨、瞬间强降雨是常态，那我们当然也不忍心说，只要瞬间强降雨、暴雨就一定淹水，然后这个所谓台风这个屋顶的这些问题，需要有更多基础建设的投资来把这些解决掉。
要瞬间强降雨、暴雨就一定淹水，然后这个所谓台风啊，这个屋顶的这些问题，需要有更多基础建设的投资来把这些解决掉。OK， 对，年轻一点的朋友可能不知道，那以前汐止淹水的状况，那投入了非常多的心力跟人力财力啦这些，然后去整治到现在这样。汐止的台语地名叫追灯咖，水反角，所以你大概就可以感觉得出来那个意味是什么样的一个意味。那这次的风灾，包括从那时候台风一直到最近的一些，包括暴雨啊这些，其实今年的中秋的文旦柚农，我上次看那个图片，那个柚子你看了真的会心痛，因为最近也有联络一些柚农一些的朋友。哇，有的地方恐怕那个产量大概只剩下可能3成啊2成，类似像这样，这些就是刚刚阿苗有讲的对。那等到这一次在希望能够尽快解决，那未来也要解决掉所有基础建设的问题。上空可不可以简单讲？其实不是只有我们啊，我记得前一阵子看中国大陆的贵州那时候大水，对，但北京也大水，北京是现在对。所以这些基本上是全球大家都要面临到这些的问题啊。北京连下了7天雨了，7天雨了哈。那急降的时候，大概都有300多，甚至于500多毫米的地区啦，出现在海外。那你看到的话，第一个河北涿州的，你看那个这个还算好的相片真的。还有是整个车子是被冲走、漂流走的。北京最近。你可以去看一些画面，是直接把车子冲走的，还有车子翻过来跟船一样在那边飘的哈。所以涿州啦、易县啦，以及富平县，这是河北。那河北为什么倒霉？因为我们都知道嘛，救北京的时候，泄洪往下走的时候就是河北，河北经常倒霉，所以它的这一次的北京，大概密云啊、怀柔地方。好，大淹降雨量非常高，那包括密云的水库是近60年进水量最高纪录好，密云在27号下午3点开始泄洪，对不起，同一天，北京9个水库同一天泄洪，怀柔有3个，平谷有5个，加上密云1个，是9座水库同时泄洪，那底下的村民是泄洪，整个坡级整个都淹掉了，包括连2楼都躲到2楼，2楼上面去了哈。所以你看到的话，这一张就是北京的图，这一张就是涿州的图，然后你看到的旁边这一张就是北京的淹水，它不是湖它是淹水它淹水，甚至于他们现在已经北京了34死。大概几百人失踪，撤离8万多人，就紧急撤离8万多人。那你说那个河北的富平县紧急受困4万多人，紧急撤离4000多人，所以它整个华北都已经笼罩在他们的水患之中，甚至于在前几天他们发布了第1号的洪水。整个密云里面一路下去，贯穿下去，全部几乎在上面都可以划船马路上都可以划船。所以在整个极端气候之下，那对全球面临到这些的时候，当然我们先顾到包括我们自己，你看到最近中南部的这些，当然第一个希望能够尽快解决到所有灾民面临到一些的问题。那未来怎么样去面对这些极端气候？我觉得是当然我们的政府在面对到包括政治啦、包括外交所有这些以外，那民之所欲这一块恐怕是最重要的一环。非常谢谢现场所有来宾，也非常谢谢观众你有收看，希望妹子们我们明天见，拜拜。